年后开工，立法院也将在20号开议。不过，国民党还有民众党打算在17号召开临时会，针对台糖瘦肉精事件来进行专案报告。恭喜恭喜，开春大吉！初六开工，行政院新春团拜。不过面对新国会，民进党少了人数优势，三党不过半，多的是挑战。三个政党没有一个政党是全赢，也没有一个政党是全输了。不管朝野，都一定要团结合一，是要自我检讨。在过去的一年，我做错了很多的事情哈，请天主原谅。行政院长陈建仁要检讨的是否也包含台糖瘦肉精风波？虽然政院已拍板是单一个案，但国民党怎么可能轻轻放下？立院党团主张开议前朝野协商，加开临时会，17号邀陈建仁到立院专案报告。若协商破局，不排除20号开议杯葛上台。我希望陈建仁院长能够针对食安的问题，8年的总检讨，给国人乡亲做一个清楚的报告。但是要搞政治操弄，要做议事杯葛，也不要闹出宪政的笑话，也不要为难自己的立法院院长。民进党团搬出议事规则反击，毕竟开议日期是立法院长韩国瑜协商拟定，民众党身为关键少数，态度格外引人关注。今天的问题是民进党能不能提出一个大家都可以信服的解释，这才是问题吧。如果他也讲不出所以然，那就只好开临时会了。在野党要展现监督功力，究竟该杯葛到底，还是强力质询？新国会首战瞄准食安，山雨欲来。记者陈仁廷、夏君成台北采访报道。